汤队长，你怎么还叫我汤队长？难道你到现在还不明白我的心吗？叫我的名字吧。景逸，不行，我得回家去了。 我今天不让你走，从今以后我都不让你走。我让你一辈子待在我身边，没有人再敢欺负你。你不相信我？你在牢里的时候，情愿不要自己的性命也要救我。 我长这么大，没有人这样对过我，我怎么能不相信你呢？我这一辈子都信你。那如果我真的骗了你呢？那就是我的命，我认了。